现在的人都对婚姻失望吗？我看到这样一段话，让我瞬间泪如雨下。他说，虽然我们还是夫妻，但已经不是爱人，只是孩子的父母，往后余生可以同行，但未必同心。我们不是非对方不可，但孩子身上流的是我们的血，孩子非我们不可。为了孩子的身心健康，为了家庭和睦，为了不让别人看笑话，为了不让父母操心，为了言传身教，我们只能百般忍让，不看、不听、不吵、不闹、不在乎，除了沉默就是无视。低级的婚姻是繁衍后代，中级的婚姻是共生合作，高级的婚姻是寻觅占有，彼此欣赏。所以无论枕边人忠与不忠，爱或者不爱，都不要因为这些事而折磨自己。女人任何时候都要为自己而活。